我也给你送快递啊，你口嗨是吧？送了一批，不然我就把你给你，来不来？冒的是不是你先冒的啊？找回这个人有理是吧？找回人员究竟是干了什么，能让我们生气到直接在阿舍的面前骂他？阿舍都过来劝我们要消消气。好了，各位亲爱的我是江山啊。这期视频呢，情况是发生在今年的5月9号，在这天呢，交易了一个价值1000元左右的英雄联盟账号，结果臭小子啊，第2天他就找回了。找回了之后呢，我们就跟他取得了联系，他那边呢就是经典的电话不接和短信不回。本来遇到这样的情况啊，我们也就正常的把他纳入线下真实的名单，排队去处理的。结果臭小子也不知道是他傻还是觉得我们傻，当天啊就想将账号再次上架我们的平台。不过当时呢，他的号是已经被我们拉黑了，但是呢，我们还是发现了他这个举动，所以啊，我们就判断这个人啊大概率就不是很聪明，所以啊，我们就先假装快递的形式发了一条短信给他，结果他直接给我们回复这个，我们火啊一下子就大了，于是我们就加了他的微信，他呢也是秒同意，同意之后呢，给我们发了一个这个，发完之后立马把我们拉黑了，臭小子还挺有礼貌的。还会说你好，我们还纳闷，难道是被识破了？难道臭小子看过我们的视频？结果第2天，臭小子还主动给我们打来了一个电话。操，给你送快递，你他妈的逼逼赖赖！我也给你送快递啊，你呀。你他妈敢不敢报位置了？我跟你讲，小逼崽子，别让我们抓到你，你知道抓到你我怎么收拾你的？我希望抓到你的时候，你还能继续嘴硬。就光逼逼，敢不敢报位置嘛？敢不敢报位置嘛？小逼崽子。账号的时候，螃蟹账号什么时候搞快递了哈？你敢不敢报位置嘛？小逼崽子。那光说那口嗨是吧？你妈送了一批，不然我就把你给你，来不来？你是不是男的？你告诉我，你是女的吧？是吧？你是女的，问一下，问一下。好家伙，应该是看过我们的视频了啊，知道我们的套路，要不然是没可能知道我们是螃蟹的。我们啊也没有暴露过自己。那打完电话之后啊，我们的血压呢就直接直线上升，于是决定这个人就一定要给他找到。导航员的地址呢是一个几栋几零几啊，没有标注单元，而它的这一栋呢是那种一整排的老旧不梯楼，一共呢是有5个单元，而我们需要每个单元呢都去试一试。当时呢我们就决定先给找回人员点个外卖啊，希望通过本地的外卖小哥跟他取得联系。而在等外卖来的过程当中呢，我们也没闲着啊，我们先是到了每个单元的同一间房子门口观察，看看里面啊有没有人。我们还用了最古老的办法，那就是一边给找回人员打电话，一边听房子里面啊有没有声音。结果呢是找了几家没反应，不过没一会儿外卖小哥呢也就来了。不过外卖小哥带来的也是个坏消息啊，外卖小哥呢打电话他也不接，于是呢我们就只能自己上楼去找了啊。给大家简单的说明一下，它的这一栋呢有5个单元，分别是甲乙丙丁卯。甲乙呢是没有开门的，也没有动静，而丙丁呢是2家房东，房东呢跟我们说了没有这个找回人员，那就只剩下1家卯了。于是呢我们就上去，结果刚好看到房东在那拖地，我们呢就简单的问了一下，结果还没问到几句，这边啊就发生了情况。那我请问一下，你是这里面一个公司吧？不知道。是这样的，就是我们是过来，我们是从浙江过来调查疫情的一个盗窃案的。你看一下这个住户有没有住好？没有。你看有00年的？没有。因为现在是跟你询问一下，我们也是看找到当事人的家。怎么你觉得这什么东西啊？不要管，搞什么东西你来搞？我们过来询问一下情况。你要我是老百姓啊！去，不要管了。暂停一下啊，本来房东大叔这边呢不耐烦了啊，让我们呢也觉得继续追问下去啊也不太好，都准备收拾东西走人了，结果他那边突然发难骂我们。滚蛋！不准把我说话。骂谁啊？我们问你上来骂我们，我们问滚蛋什么意思啊？干嘛骂人呢？你别骂他，我们又不进来。姐，我们又没进你家门，你骂人干嘛？
我们就正常问路，也没有进他的家门，他就叫我们滚蛋。然后呢，我们问他一句能不能好好说话，结果他那边就直接开骂了。之后呢，我们就下楼报警了。不过刚好啊，在楼下遇到了一个巡逻的阿 Sir， 楼道里的情况呢，他是听得一清二楚。我们呢也就拿出了我们的录像给阿 Sir 看，结果那个房东啊还下来继续不依不饶，跟阿 Sir 说，哎，我们是民宅，我们假冒阿 Sir。我们去问一个路，他跟他楼上去问了啊，问个路，我们进去没有？我们就打听一下，我们说我们说我们上去了，我们已经报警了，派出所。哦，已经报警了，哎，马上来，马上来，我已经报警了，警察马上来。行。等警察来，我肯定要依法办，肯定要依法办。我们做什么事情肯定要按正规流程呀。这是老头有点无理取闹哎。有点无理取闹。警官，反正已经走了，来了也跑不了。他跟你怎么说？他说我们私闯民宅。哎，你刚才你看到了我的视频？他跟我说是有冒充我们的公牌，我们是公司的公牌，不是公牌。可以过来看一下。因为刚才他到的时候，我们都进他家里了，我看到了。老头啊，看我们给阿 Sir 看了录像，他呢也就静悄悄的走了。我们外访呢在外面问路啊，很多时候都是怕麻烦当地人，所以我们的语气呢是十分的客气的。我们问过的路人，不说10000个，那也有几千个了，也没有任何一个人像大爷这种没有任何征兆的直接辱骂我们，然后还在阿 Sir 的面前胡乱污蔑我们。所以啊，这就是我们随时记录的好处。如果没有这个录像，说不定这个大爷就要怎么说我们了。不过呢，没一会儿啊，阿 Sir 这边就到了。阿 Sir 呢听了我们的案件情况，也是带着我们一家一家去找，把之前已经问过的地方又带着我们去问了一遍。问完之前的楼呢，阿 Sir 就带着我们来问那个大爷了。阿 Sir 呢就怕我们再起冲突，就没让我们上去。具体问出了一个什么结果呢，我们也就不要了。这边呢就叫我们先去所里面把情况说清楚。而我们到了之后，阿 Sir 就说跟找回人员联系上了，并且让他来所里配合。不过臭小子还跟阿 Sir 顶嘴，说死活不肯来啊，甚至还出言不逊。于是阿 Sir 呢就出发找他去了，让我们在门口等着。没一会儿啊，找回人员就被带到了所里。今天你运气好啊！我后来出来被这个小家被我找到了。在哪儿找到的？我现在不告诉你，反正被我找到了。那就那个。小家伙今天算你运气好，被我找到了。谢谢。好，我们当时就想好好见识一下这个人。臭小子找回账号本来就是不可原谅的，之后啊还出言侮辱我们，甚至还主动打电话过来叫嚣侮辱，还害得我们被房东骂，还害得我们一天都没吃饭。而我们看到他的那一刻，臭小子还是一副无所谓的样子，穿着个塑料拖鞋，一副天不怕地不怕的状态，我们真的是没忍住，于是就发生了开头的那一幕。之前我们工作人员联系你，骂我，是不是你先骂的呢？啊，找回账人有理是吧？你偷东西来有理是吧？他先骂我啊！我要不要拿截图出来看？警官这边呢看过臭小子的聊天记录啊，也听过了他的电话录音，所以呢对他这种行为啊也是非常的痛恨，所以呢也只是劝我们冷静啊。后来呢我们就正常的跟警方说明了情况，而与此同时，我们当时被骂的外访啊，现在是另一组接到了一个电话。你是不是跟经济上有什么纠纷啊，还是怎么回事啊？咋了？有啊。是怎么回事？你说给我听一下呗。你是谁啊？我是他姐姐。没法跟你说啊，你让他自己过来跟我说啊。他在哪里啊？我都不知道他在哪里。在派出所里面啊。你也在派出所吗？我没有啊，我另外一队在处理他呀。你这个弟弟很嚣张啊，这加微信就开骂呀。我看到你发给我的截图了，你们之间是什么问题啊？你把事情的前因后果说给我听一下呗。我也是现在才知道的。你现在呢？你不在江苏啊？我肯定不在呀。你是湖北人，我怎么可能在江苏嘞？那我怎么跟你说啊？你直接问你弟去啊。他说的话我有点不太相信，他说的话是真还是假？反正呢，你只要知道他犯罪了就好了，肯定要拘留的。犯罪了是为什么呢？他偷盗窃罪。盗窃？对。是盗窃你们公司什么东西，还是钱方面的东西啊？我这个肯定不能跟你说太多呀，你又不是他本人，而且他成年了，自己做的事自己承担呀，对吧？那肯定的，但是我要了解事情的经过呀。但我不了解，我怎么去解决？因为他现在嘴巴里面就没有一句实话，老是找家里要钱，
每个月都是给他转钱，所以我现在我都不敢相信他了。他给我发个截图过来，我就看到了你的电话，所以我就想问一下你事情经过是什么样子的。那他自己不上班吗？天天问你们家里要钱呀？他自己说他在上班呢，去年过年都没有回来呀。他过年都不回去，哎，天天都问你要吗？他不是天天问我要，我都把他已经拉黑了。我爸是经常给他200、300的转，这连着都转了几万块了，所以我现在。他把这个截图发给我同学，他还不是直接找了我，他发给我同学看了截图，我才知道上面有你的电话，所以我就想问一下你事情的经过是什么样子的。我现在给你简单讲一下，我肯定不会跟你说太多，好吧？他在我们平台卖了一个游戏账号，卖了之后又给偷回去了，然后现在已经涉嫌盗窃，肯定要行政拘留了。哦，相当于他以前是在你们那里上班还是怎么回事啊？卖号啊，我们是一个游戏账号交易平台，他在我们平台卖号，明白没？卖了之后钱打给他了，他自己给偷回去了，把账号。当时他卖了多少钱啊？这个金额1000多。哦，1000多，然后他后面又偷回去了，然后你们就报案了是吧？我们不是一开始就报案了，我们是过去找他，让他出面把这个事解决，给他个机会是吧？不要给他留案底。你这个弟弟倒好，我刚加上微信，他来句你好。好，我看到了，他发的，他说话，我确实知道他是什么德性。哎，说什么？你说这是一个人能说出来的话？是的。我们又没骂他，又没干啥的，是吧？是的，我相信他会说出这种话的。所以说啊，臭小子有多可恨，找回人员的姐姐甚至都不相信他说的话，转而相信我们说的话。不过找回人员的姐姐呢，还是比较明事理的啊。我们后来跟他沟通，其实能够看出来姐姐的三观还是很正的。那之后呢，就正常的录笔录，而找回人员这边呢，就要被关进小黑屋了。那第二天，我们就拿到了收案回执和行政处罚书，并且由于他如此嚣张，还直接和间接的导致了我们被骂。那我们要求他必须拍摄一条道歉视频。我对自己找回违法行为感到很抱歉，我深刻的意识到自己的错误，对螃蟹平台的买家说句对不起。哎，找回人员呢要在里面待整整7天的时间，而我们这边呢，因为还有好多的问题在所里面啊是不方便问的，比如啊想问问他和骂我们的房东是什么关系，问他是怎么识破我们的，所以啊当天呢我们就给找回人员发了条短信，想让他出来啊再跟我们说明一下情况。结果呢过了1个星期他才回复我们，跟我们说的话尽显凄凉，然后啊问我们为什么没有跟阿舍说和解啊。其实这句话我们也没有看懂，因为我们从来没有单独跟他沟通过和解的事情，可能他单方面的认为自己道了歉就能够得到和解吧。那看过我们的视频都应该知道这是不可能的。那这期视频的案件呢到这里啊也就结束了啊，希望大家喜欢。在视频的最后，希望大家多多转发这期视频，最近的转发的权重啊变得很高了。我们做这类视频呢说实话成本很大啊，6组外访20多个人，每个月在外面的开销都是大几十个。我们频道呢从开始到现在其实是有很多恰饭来找我们的，不过呢我们都没接，一次都没有掐过，为的就是给大家带来更流畅的视频观看体验。希望大家多多转发视频，哪怕转发给我也是可以的。江山在这里感谢各位兄弟的支持与信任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